注定。痛苦、痛悲、痛心、痛恨、痛失去你。笨小孩，他自己总是会慢人家一拍。所有真心真意任他雨打风吹，付出的爱收不回。是不敢、不想、不应该再谢谢你的爱。如果你是我的传说，让它天长地久，追梦的人，笑个屁！大眼睛，嘿嘿嘿嘿，巴拉巴巴，那那那那那那，哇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谢谢。过来这边站好，来站好，来。你耳朵是有受伤过是不是？来，小 S， 你耳朵是有受伤过？这样下去就会受伤。听得见音乐？我听得见啊。那你为什么一直不跟着音乐？我跟得很好，我瓦宅了嘛。手伸出来，瓦宅了吗？为什么？而且你鼻子是有粘东西，是不是？你是水上芭蕾舞者吗？这段主曲有多麻烦吗？因为我们就不忍心请本尊在这边听这个表演。是。所以你现在模仿的是控世勋吗？不是啦，瓦宅。麻烦移到那边去。好，谢谢。我去这边。你给我去人家！好，娱乐圈有位大明星呢，今年是他入行30年。如果华人的娱乐界没有这位大明星的话，会大为失色。请跟我一起欢迎刘德华先生。谢谢。要打吗？因为刚才实在是惨不忍听，所以把你藏在后面，免得你出来看到那个表演。这么差的表演迎接，你会不会有点生气？不会，没有迎接他，那个是让他录高兴，我们整个剪掉了。刘德华先生呢，入行30年这件事情，如果他自己不提的话，别人不一定会那么明确的注意到。因为你身上完全没有30年的感觉啊。所以你为什么会愿意讲这件事情？就是你没有想要隐瞒年龄吗？不会啊。所以你不在乎别人问说啊，入行30年，然后倒退你几岁啊，什么这些事？不会。所以你有很大方的跟大家讲你现在几岁哦？49。你有49？看起来根本就是30。我觉得他根本不用讲因为大家会忘记他几岁这件事啊。那这个没关系啊。所以你愿意跟大家一起庆祝你入行30年？你问我就说。你自己要庆祝入行30年，不是我问。不是我说年龄啦。OK，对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为了欢迎刘德华先生呢，我们准备了10个皮箱在现场。每一个皮箱里面呢都有一颗炸弹。哪里可以把陈安年炸掉？每个皮箱里面都有一个女生的照片。然后打开那个皮箱呢，刘德华就要聊他跟这个女生的故事。好，刘德华先生请坐，欢迎。好，我们手上拿的这一份是你的很难做，里面要小孩子过去陪你做，你可以坐在我腿上。我还以为。我看看里面有些什么，里面有 CD 歌词，是明信片吗？这个这是什么？这个对，那个是一些艺术家画的，就是用对着我的歌来画了一些明信片。好，刘德华先生呢，其实不管访问他几次，其实都还是有一些我们没有问出来的故事。不知道今天能不能够继续把还没有问出来的故事？是不能的。你不要来跟我发脾气，是不是？我没有发脾气，因为上一次我很坦白的告诉你，别问了。上一次他跟大 S 来宣传那个未来警察的时候，那一集我有点害怕为什么？因为就是要问你一些事情的时候，感觉出来你眼睛有射出火光啊，就是我再问你就要发火了。这一次也一样。也一样吗？对，你小心一点。因为你知道我那一集，好了，我腋下又湿了。算了，入行30年的大明星，我们就是好好对待人家，然后爱聊什么就聊什么，好不好？不好。那现在是要划酒拳吗？那个10个皮箱当中呢，我们要请刘德华先随意的挑选7号吗 ？Lucky 7。你拿皮箱是我们帮你叫了计程车，你可以走了。不是啦，这里面很重要啦，不能走了。然后准备好了吗，各位？麻烦你啦，麻烦了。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题目是
何从最苦的一次失恋中复原？这可以聊吗？这个可能要，因为7号是他自己选的，不是我们选的。感情的事可以聊吗？首先要问说，有所谓最苦的失恋这件事，你们这里有没有谈感情的吗？有没有？没有。没有。请问有失恋过吧？有。那失恋一律都是痛苦的吗？有没有很庆幸说，哦，这一个终于解决掉了？当然有。所以那就不算失恋了，那算是你把他甩掉。不是，我说把一段关系结束掉。初恋嘛，初恋的时候失恋，就是那个训练班之前念书的时候然后那个是最痛苦的一次失恋。这真的哭哦。他讲完我已经有新的男朋友之后，我说好啊，那我就甩个头就走，然后坐在那个我们以前叫就小巴，小巴士那个就一直坐，回家就哭了，但是也不知道为什么哭。可是有，你要笑吗？你不用那么跟我们的音效计较。所以是只哭那一次吗？就是隔天没再哭了？失恋就那么一次，后来都没有失恋了，没有，再也没被甩过？没了，都是你甩别人。也不是叫什么